闪一闪的。这还好啦，这以前早就看过了，就像开灯关灯那样，很正常的，不用怕了。有怪物！谁叫的这么大声？怎么办？怪物离我们好近，它在哪里？等一下，我们不要出声，会被发现的。安静。要进来了！感觉他在门口了，我们被发现了啦！他还一直吐口水进来，口水好多哦。我们是不是要把那个关起来？不然他都从那个缝吐口水。对耶，但是你要很靠近那里耶。去试试看嘛，不然他要进来了。为了守护这个家，守护我们的食物。我们的食物。好，走吧。回吧。他干嘛对我抛媚眼？好恶心！快到了，快到了，快到了！为了这个家，为了我们的食物。用力，用力呀！不要让他进来！用力呀！成功了，我们成功守护这个家了！耶！啊，这个风雨好大哦，整个衣服都湿掉了哎！你赶快去换一下衣服啦。阿玛，你们没事吧？原来他们刚刚也被那个怪物攻击耶，竟然还能活着回来，还蛮厉害的。Hey love, you got your heart on your sleeve, but the shirt on your back's a bit small. Hey you, yeah your colors are changing, the world ain't half bad after all. Na na na